臣殷寿，参见父王和太子殿下。大胆通营！那赶紧给我往这里，你撒我这儿，赶紧的。来，站这。好，来，我们来。老大要不好了。Action！好，下面打起来了。站在饕餮基地座上那个拿花篮的小女孩，得想想办法。你让她跟前面那个她旁边那个男孩吧。谁是谁的孩子，自己去认领。不是哑巴，对，大家可以喊出来。回昆仑，然后再一抬头看见孙红豹出现在那个啊，一边观察这边，一边看着周围有没有其他的危险的东西。对，您之前在那个树洞里边吃的也是幼虫，让他抓这，从底下抓你这手。好，好，可以了，好，来吧，开始。
抱住了你，下来小心翼翼的往下走，这两个侍卫把您搀着下来，搀着下来，好嘞，就往这个门处。啊，说到这儿，这个钱。高兴的，因为他还活着，但是你又看他马上就要死掉了，应该束手无策的感觉。怎么怎么养的呀？这时候，砰！砰！老人家，小心！整个的环境有一个被风带一下。再拉大点。现在大袍子怎么能把它做得帅？老人家，你怀里这个东西是个妖孽。给我们呢？再说。哪吒。分两段说，然后这边走，明白了。拿过来让人看一眼，你睡好嘞。